生活中，一个好的心态可以使你乐观豁达，一个好的心态可以使你战胜面临的苦难，一个好的心态可以使你淡泊名利，过上真正快乐的生活。人类几千年的文明史告诉我们，积极的心态能帮助我们获取健康、幸福和财富。一、心态决定人生。一位哲人说过，我们不能控制自己的遭遇，却可以控制自己的心态。我们不能改变别人，却可以改变自己。其实，人与人之间并无太大的区别，真正的区别在于心态。所以，一个人成功与否，主要取决于他的心态。二，生气不如争气。人生有顺境，也有逆境，不可能处处是逆境。人生有巅峰，也有谷底，不可能处处是谷底。因为顺境或巅峰而趾高气扬，因为逆境或低谷而垂头丧气，都是浅薄的人生。面对挫折，如果只是一味的抱怨、生气，那么你注定永远是个弱者。三，有自信才能赢。古往今来，许多人之所以失败，究其原因，不是因为无能，而是因为不自信。自信是一种力量，更是一种动力。当你不自信的时候，你难做好事情；当你什么也不做不好时，你就更加不自信，这是一种恶性循环。若想从这种恶性循环中解脱出来，就得与失败做斗争，就得树立牢固的自信心。四，行动更要行动。行动不如行动，虽然行动不一定会成功，但不行动则一定不会成功。生活不会因为你想做什么而给你报酬，也不会因为你知道什么而给你报酬，而是因为你做了些什么才给你报酬。一个人的目标是从梦想开始的，一个人的幸福是从心态上把握的，而一个人的成功则是在行动中实现的。因为只有行动才是否滋润你成功的食物和泉水。五，平常心不可少。人生不可能一帆风顺，有成功也有失败，有开心也有失落。如果我们把生活中的这些起起落落看得太重，那么生活对于我们来说永远都不会坦然，永远都没有欢笑。人生应该有所追求，但暂时得不到并不会阻碍日常生活的幸福。因此，拥有一颗平常心是人生必不可少的润滑剂。六，适时放弃才会有收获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不要去强求那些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要学会适时的放弃。也许在你殚精竭虑时，你会得到曾经想要得到而又没得到的东西，会在此时有意外的收获。适时放弃是一种智慧，它会让你更加清醒地审视自身内在的潜力和外界的因素，会让你疲惫的身心得到调整，成为一个快乐明智的人。一个人穷一点可以，但人穷志不能穷。不要成为了人穷志短的人，要勇闯世界。做不了顶天立地的人，最起码要做个有用的人，做个对得起自己的人。一个人丑一点可以，但人丑心不能丑。仁慈善良不在乎一个人的外表，只在乎人的内心。一个人瘦小一点可以，但人小心不能小。任何一个人都不会喜欢一个小心眼的人。敞开心扉，加心人后总能让人倍感安慰。一个人脆弱一点可以，但人脆弱内心不能懦弱。懦弱的人总是自卑的，所以一定要有勇气、有主见、有自信。一个人眼睛瞎一点可以，但眼瞎心不能瞎，要心知肚明，要有远见。一个人有一点野心可以，但人不能野，不要为了野心把自己变成为魔鬼，否则你不入地狱谁入地狱。一个人笨一点可以，但学习是不论早晚的，只要肯学，相信一点一点的，没有学不会的，就怕你不学。一个人聪明一点可以，但不要自以为聪明，否则要么你是个傻瓜，要么全世界的人都是傻瓜。一个人糊涂一点可以，但不要糊涂一时，最难得的还是聪明一时，糊涂一世的人。一个人懒一点可以，
但不能一直懒惰下去，该做的还得要做，并且还要做好，多少都要付出一些，否则就是一条十足的寄生虫。一个人省一点可以，但是俭省不是守财，否则会为了金钱而扭曲一个人的人格，会成为一个守财奴。要知道，往往会花钱的人更会赚钱。一个人讲究一点可以，但是讲究不是奢侈，讲究要有分寸，不要因为讲究要平凡的生活变了质。一个人宽容一点可以，但宽容不是放纵，再宽容也要有尊严，有辱人格尊严的绝不能宽容。一个人有点脾气可以，但有脾气不等于有实力，要学会沉默，处事之时财富，做个真正有个性有脾气的人，不在沉默中爆发，就在沉默中灭亡。一个人苦一点可以，但吃苦时不能怕苦，苦尽甘来，吃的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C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